我们这边的牛里脊太贵了，所以我花160在网上买了4斤黄牛里脊。收到的时候还没解冻，我已经吃了一顿了。等解冻了，我还准备腌几块牛排，早上可以做一个快手早餐。我们这边新鲜的牛里脊真的贵得怕人，5、60一斤。剩下的这些我准备分切成4份，放密封袋里面保存，然后可以吃4顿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密封袋有多保鲜啊！大家还有印象这个大蒜吗？是我上个周末到今天已经9天了，在老家带的那个大蒜。家里菜多，根本就吃不到它。大家看一下，放了9天的这个大蒜，还像新鲜的一样。这个再放3、5天应该没有问题的。尤其是这个菠菜，放了9天的菠菜啊，它们是一起放的。9天的菠菜。我把一块分成这么多。这个密封袋是双层密封条的，保鲜性好，非常厚实。它有大中小3个规格，平时的瓜果蔬菜、各种生鲜啊都能放。我腌了3块牛排，准备明天早上做汉堡吃。我只放了盐、黑胡椒和生粉，然后不停拍它，真的巨嫩。这个明天就吃，直接冷藏腌一腌。